拜托你就成全我们，不要再纠缠了，好不好？给我闭嘴！谁跟你好过？你这记性不太好啊，要不要师妹我帮你回忆一下呀？快走！师妹，这可是你自找的。你刚才中了我的盘丝软夹毒，7日之内如果没有解药的话，就会毒气攻心而死。琪琪，晶晶，把他带走。打呀！牛魔王，牛魔王，唐三藏交出来！这里没有唐三藏，快滚！少废话！交不出唐三藏，这里所有人都得死！大哥，难道你就是齐天大圣孙悟空的结拜大哥牛魔王？不错，你是谁？我正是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你的结拜兄弟，转世啊！你是孙悟空转世？是啊。那就受死吧！他不是孙悟空的结拜兄弟吗？谁知道你还造过什么孽？快给我松开！我的！出吧，想趁乱逃跑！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这么敬业？我们一起走得了，走。想困住我？晶晶，春牛魔王，五体老祖，如假包换，就是他告诉我是转世孙悟空，而且他知道唐三藏的下落。误会，我不知道啊！唐三藏在哪儿啊？快说！我真的不知道啊！你放开呀！春春，晶晶，春春，你没事吧？春春，快跑！你没事吧？你敢动？你动一下，我就掐死他！有话好好说啊！现在你还敢说你不是那臭猴子？我真的不是。你混账！在牛魔王面前，刚刚你明明承认你就是孙悟空，现在想反悔了是吗？就凭你的出尔反尔的嘴脸，无耻到底了，一定是那臭猴子！既然你这么说，我就不得不承认我是孙悟空。那牛魔王也在找唐三藏的下落。我告诉你，我告诉你，走。春春，你没事吧？那个小仙人，他受伤很重，没什么力气的。春春，孙悟空，你没事吧？你告诉我怎么出去，我背你。出去只有死路一条，盘
盘丝洞错综复杂，大小洞穴尚浅，只有躲在里面才是最安全的。行，那我们先找个地方躲一躲。你的毒越来越深了，再不解的话，你这样下去会死的。解开了又怎么样？不开心，长生不老也没用。开心，就算活1天也足够。如果我告诉你，我不是孙悟空的话，你会怎么办？我会杀了你。我真的不是孙悟空，你看看照妖镜就知道。你不是他，不是，你就不怕我把你杀了吗？怕，但是我没办法。我不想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心里却想着另一个人。那我把你杀了。来吧，就像你说的那样，活着不开心，长生不老又有什么用？为什么？谁给我系的？为什么解不开呢？我来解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看你那么冲动，我配合你一下嘛。虽然我不是什么正人君子，但我绝对不会是那种趁人之危的人。白天我也不习惯，晚上再说吧。晚上也好，白天也好，只要你需要，随叫随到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老天瞎了眼，我春30娘貌美如花，竟然跟这么丑的男人有了。春春，既然你肚子里已经有了我的骨肉，我猪八什么都没有，我只有这个，送给你啊。
是你。想不想知道唐三藏在哪儿？想。至尊宝，至尊宝，至尊宝！昨天、今天、过去不再。说，我们现在是什么关系？我想，就像你说的那样，活得不开心，长生不老也算。我以为你会对我跟师姐不一样。因为你们都是。全都是骗我的，对吗？在失去你大概。是天安排。翻过这座山就到菩提洞了。呸！不要啊！是爱不在我可是的爱。